良心，你的良心敢无去？我堂堂一个大少爷，哪有可能去介意一个风水师的查某囝？你少爷、啊！我朱丽萍在笑给你看，今仔日我伫遐断你的良脉，破你的风水。我对不起祖先，爸，我大舅娘出去过万事。啊！你什么代志这么重？主要你用你的性命去拼。这风水要好够听话，安怎做你都无满意。你一定是到今晚我都袂记得，已经死的事先做掉啊！你是我的后生，是我的亲骨肉。我以后真正想法干杯过尾阿兄。我等于老家对你来讲，敢真正有这么大危险？不用谢。我老家在山，我老爹一定都没消息。对我来讲，报仇就是天道。三立台湾台30年大戏。天道。